现在景区倒闭了，现在风景区不要钱了，随便进。这上面还有地锅饭不？有啊，哪个好吃些？也可以地锅饭好吃些，往井里头去。这多好的景区荒废了，应该是这些土楼街。哎，这鸡子上房揭瓦了，你看吗？标准的野生鲫鱼，买个鸡子，搞一盘鲫鱼，炒个豆腐，炒个青菜就行了。都你2口做饭。我俩，一个厨师，一个服务员。哎，很大的了。这景区荒废了，来的人也少呀。哎，这个鲫鱼多少钱一盆呗？这鲫鱼要焖的得100。鸡子多少钱一只呢？我也不在家里吃饭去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景区叫临农府，以前是我西安的一个4A级景区。你看这风景实在不错。现在景区倒闭了，现在风景区也不要钱了，随便进。咱们见过这儿的去不？那以前那是个画舫，20块钱一个人，围着这个临农府绕一圈。这个原名叫龙王寺水库。不对吧？咱走错了。你看，人家是李老大地锅饭。这李逵地锅饭还往前走150米，讲错就错，说不定人家做的更好吃。这是无渣的呀，无渣的得280块哈。你这都能吃是吧？能吃的。380我也赔钱，我这为新年的鸡子。我要么有个4斤，35一斤。这份啥鸡子还粘粥不？哎，粘啥粥嘞？这是该吃的东西。这是鸡汤，鸡汤，哎，那鸡子焖的，这不比大酒店差呀？吃西安地锅饭，喝毛尖茶酒啊。这个地方你看多安静，掉根针都能听到。老板，你这住这儿得劲呢，得多活10年。来，人家搞个词儿。谢谢。他这一个鸡在搞啥词儿出来？不是，他那这是梆子上的，这嘎个锅压的烂糊的。实际上这个鸡子啊，辣椒不能放多了，多了之后都多了这个鸡子香味儿。所以说我们在外面吃鸡子啊，一般那个鸡子要做的特别辣，基本上不是什么好鸡子。掩盖它食材本身的味道了。对，4条鲫鱼，1人1条，好不好？好。这个鲫鱼焖的牛皮，尝尝我们西安临农府的野生鲫鱼。你尝尝这个鲫鱼甜的，搞小大型。搞大的呀。这鲫鱼真好吃。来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临农府的全貌。我们现在是在这个位置。当时坐船的时候，就是围绕这儿绕一圈，这个景色非常漂亮。可惜现在做不成了。来，啊，来一杯。我弄好景区，可惜了。那时候这个景区还非常丰富啊。我们吃老鸡都在线上。夜晚带啊。给大家说一下，你要是中午来，你都吃不成这个鸡子，因为它不入窝。它的景区倒闭了，我们的生意还好不？比别人家强些是吧？以前这边好10几家。今年是第14年。这是你自己抽的豆腐啊？你这豆腐抽的一般，你没抽到时候。晋南所有的豆腐都好吃，不光是柳枝李家寨、西南豆腐、李家寨、谭家河、石河岗、东庄河到镇内山，这片豆腐都好吃，跟水质有关。虽然说在这儿它有点小贵，但觉得让我们吃到跟西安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。这个临农府其实关了挺可惜的，疫情之前我们还专门过来玩。所以说一个产业倒闭了之后，你看这地锅饭都萧条了，没得以前生意好了，就业岗位也失去了。那前面还有非遗，还有教小孩落画、刺绣、剪纸。所以说，一个产业在咱信阳，别人来投资，咱们也来珍惜，想尽一切办法让人家搞好。我第一次把这个鲫鱼挑的那么干净，每块肉都给吃这里。多少年没吃到这个甜鲫鱼了？好多年前在石河岗吃过一次。那是石河岗的方鱼吃了也是甜的。几个这2个菜都适合下锅吧？一半放这里面，好吧？一半放这。我们那多少钱？460，你也给450，也少拿10块。菜单吧，我写一个，不了了哈。好，我看一下就行了。给那个汤装上，你看我们4个人这一桌吃的干净不？这个鸡汤我们是没人敢喝，给带给小孩每早上下个面条子，得人。要得那个炒菜凉了，要把也吃完了。所以说在西安一般天灯都是吃锅，搞点配菜往里面下就可以，就别炒菜了。现在搞点黑白菜往这锅里面一下，完美。有汤放在这里，下面条也打个荷包蛋，这是五爪老公鸡鸡汤面。